哎呦，我个表妹，我爱你哟！我叫表妹快问笑，一副个容貌是爽爽，一头青丝黑糟糟，飞凤摇在用柄上，双凤眼儿有灵光，我一眼看来魂魄笑，细细送在是柳条，八扎西琼几高腰，好似孤影相陪到，来来来，做什么？配成一对落逍遥啊！表兄，哎，表兄实话理不当，一花园不该把金条。表妹，一本是个读书郎，读啥书啊？因私房抄文章，抄什么文章？来年大比考上京考，考啥官啊？一官半张真假光，还是表妹真好。到那时黄花闺女有一条，一个不要。何愁无语好期望。别讲姑娘，我一个不要，我一个不爱，我就是爱侬表妹，我个活宝贝哎。表兄，表妹送我桃李好哎哎哎哎哎哎哎，啊呀呀，桃李好哎，可惜表兄做不到，表阿妹个容貌实在好，人人看到要魂颠倒，今日定要配成双，我铜毛化妆，在今朝哎哎，希望表妹莫心动哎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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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，啊呀呀，我心恼哎，我与你哎同到老。行业相劝听不到，你为啥不到话天道？实在要是迎风雨，我母亲跟前把话讲。去告啊，去告！她又不是你的亲娘，也是后娘，对不对？你是后娘，我是结过亲的姑妈。搿侬亲我是我亲啊，搿种帮侬我是帮我啦。表阿妹、表妹配表兄，最好一对嘞。